饮食控制是糖尿病治疗的关键环节，很多糖友因为限制热量摄入，可真是吃了不少苦头。但是今后糖友们不用像以前那样辛苦控制饮食了。近日 ，Longmont Network Open 期刊最新发表的一项研究表明，每周正常吃五天，再少吃两天的间歇性进食，可以减肥、控制血液糖分，能达到与持续控制饮食相同的效果。众患者参与试验南澳大学的这项研究，纳入了137名二型糖尿病患者，试验时间长达一年。试验中，这些患者有一半采取5:2的饮食方式，即每周有五天正常饮食，每天摄入约1800卡路里，相当于正常人的吃下去的热量；余下两天连续低热量饮食，每天600卡路里。另一半采取持续控制饮食的方式，每天将热量摄入控制在1200到1500卡路里之间，很好的结果。一年后，研究人员发现两种饮食方式控制糖尿病的效果相当，也就是说，在糖尿病患者的一生中， 29% 的时间需要控制饮食每日热量摄入600卡路里左右，正常人的1/3，同时配合改变药物剂量。而余下的 71% 的时间里，不用刻意限制饮食，像正常人一样吃饭就好。这样吃饭有副作用吗？研究人员最初也很关心这个核心问题，不过最终试验结果显示，5:2的饮食方法对患者是安全的，一年的试验中没有发现副作用出现。研究人员称，5:2的饮食方法安全有效，这给了我们和患者非常大的信心。传统的糖尿病饮食需要每天都控制热量摄入，太多患者难以坚持，这个糖尿病饮食新方法将极大提升糖友们的生活质量。